现场的朋友们，准备好没有？这就是在哪里？让我看到你双手，这个地球一定一起翻转地球。现在不是跟我说，顺着不然请你离开这节奏。让我看到你点头，跟着我的音乐一起跳舞就没错。现在不是个傻作，这里出去看我怎么翻转地球。用双眼看着地球，是我的一片天空。我张开双手，接住所有最原始的节奏。不感到心情放松，不感到细胞跳动，节奏的变化，声音的摆动，让你全身放松。现在先不能啰嗦，在我的音乐之中，频率太震撼，你的心脏正在自主动。跟着我走，跟着我做，用力走，用力手，这就是在哪里？Everybody happy， 没有对不错，我只想记录这节奏。音乐没有自由放纵最近的黑头，爱能听到我的声音吗？这是真相。这个地球音乐一起翻转地球，现在不是个啰嗦，顺着不然请你离开这节奏。让我看到你点头，跟着我的音乐一起跳舞着没错。现在不是个瞎作，这个数据看我怎么翻转地球。有一块划破天空，照的雨不停播送，要出的热血不能给你抒情而诱惑。你听不听？你懂不懂？全在我掌控之中。你知道地心引力在这永远拉不住我。让音乐力量而唯一创造出新的世界秩序。不必睡的人闭上眼。有变得更好的吗？有变得更出色吗？有变了变我向往追求的音乐更出色吗？别想压抑我们音乐世界的战斗，音乐没有对不起，牵着节奏。最近的黑头，现场所有朋友们，手伸出来 ，Come on， say bow wow wow，say bow wow wow，bow wow bow wow bow，everybody say。Come on, Owen！ 现在不是个这个出去看我怎么翻转地球。Never be another like me， 不认宝贝，无论谁在身为都变压器，是我注定对抗命运 ，all eyes on me， 像是天生不弃，不在乎他眼睛有 hurt。You know what's my name？ This is the Hall of Fame， 颠覆世界，颠覆常理，不朽战跟随。杀不是我只会让我变得更坚强。所有朋友们，这就是Yes, I'm coming home。上去吧 ，I'm coming。我向我不用重新介绍，就不用太多指教，上了中途面就可以让大家听着听到这么唱给他们叫我安心回家。和平混战面前与我忍受，学校那么看不清楚拒绝，绝对的。我的脸回来站在你面前 Dear Lord, please let me see another day 如果烽火在天双眼 You don't care and play I was gone, never gone Now I'm back with my bros at 穿着绅士像不上口马的美痛不会带着怨恨负重这联盟瑞健感觉好让我敬你一杯酒不说太多的道理不需要道理真理字典里没有两个字叫做让你认现实社会确实有些不公平人生那么漫漫人生那么要有劲没人黑夜将你不知就会太多梦杀不是我只会让我变得更坚强双手合起感觉会跟你一样说回来送去到口中Put your hands in the air, come on I'm coming home yes. I'm coming home yes, I'm coming home I'm coming home他的时间找寻归属感，黑成长就不敢天生就着不勇敢，人们情一切都帮你寻找安全感，不到就带着孤独委屈流离在我昨晚。如果说要你声音把我骗不明白，这是不逻辑加把手上一放转，让人群盲目相信无知变种更感叹。眼下刻意打破你是用词转换 KO， 你太生活命，不够就比你清醒，笑着形容起我 AKA， 黑着的忘了兴奋努力才会靠运气，还以为拍张照片配个故事。
字就能说明。他说他渴望随波逐流，被试探。接下来力量不够，为什么不能 make it？ 谁也看，你被有放的情绪 act the fool。现场所有朋友们，全部站起来！三次五次会让我变得更坚强，双手合十，感觉会更远大。We go home, we go home, we go home, we go home now. I'm coming home, yes I'm coming home. I'm coming home. Yes, yes, yes I'm coming home. I'm coming home. I'm coming home. 谢谢，谢谢今天来的朋友们，非常感谢哇，好大一个我，好大一个我，好大一个我。不好意思啊，因为今天延迟一下，因为很巧，上上个礼拜我来的时候，耳机也出问题，这个礼拜来耳机又出问题，但是我刚刚表现的 OK 吗？因为其实我们当歌手最遗憾的就是没有办法做最好的演出给大家，这是我们会非常膈应的。所以还是那边跟这一次在同个地方、同个城市跟他说对不起，不好意思。那这个金奖青年荣誉颁奖盛典，大家真的辛苦一年了，所以明年希望大家可以越来越好，然后当然新年快乐不免俗，然后希望大家都可以身体健康赚大钱，好不好？非常谢谢你们邀请，那我们就在干嘛？哎呦，我爱你啊！ test， 好，还是没有哈。好了，那不管怎么样，我觉得虽然有些技术上的问题，但是我希望所有朋友们还是跟我们一起玩到最后，好不好？这首歌曲呢，是我跟杨丞琳一起唱的一首歌，是关于这首歌叫打呼。说到打呼，为什么会写打呼？因为打呼有分很多种不一样的打呼。我坐飞机、坐车，我都去研究这个事情。轻微的打呼是，再深一点的话是。 你有看到飞机有人头痒的时候是，那打呼听起来是有点吵闹，但是当你们多相处之后，然后多有感情之后，其实没有你身边的人的打呼，反而会变得很寂寞。这首歌来源是这样子，送给你们打呼。你想是把前面的那个音乐开大声一点好不好？还有所有现场的朋友们，把音乐开到最大好不好？ 不是麦克风，所有的尖叫声，全部动起来！要和你拥抱，有个双手，或是把你的手机的那个手电筒全部打开，接着好不好？哪一边让我过去？曾经的时光，没想过会有这一天，别放开心的念，对着别人皮皮抱怨，我想你就别写，别呼吸都别。 我到底做错什么？还是问你次次？我不是故意，声音那么明显，难道我不是比你音量分贝高了一点 ？Oh baby sorry， 让我去隔壁房间，还给你个完美无限已经视不见。That's okay， 只要有你陪在身边，夜里就不怕黑。Oh baby baby。 That's okay， 习惯你围着你慢慢入睡，在你的身边打呼，清爽又打个招呼 ，Hello， 陪在你身边打呼，是我最大的幸福。Hey yeah， 说起老人的标准，还是老人的热闹，我担心我在找你睡觉，你说真爱不会计较，爱这个习惯真的很奇妙。 叫我安心，只要有我在你身边，就算呼噜呼噜 ，kiki 咕咕，象征一种爱的角度。哎，我是有点内疚，出生混个水情也是没救，怎么办？我是等了多久？不想破坏你，也得没你这么，只想你抱着我，只想你陪着我。Oh my， 那不是我的声音好像着了魔，动起来！只要有你陪在身边，夜里就不怕黑。 Oh baby baby， that's okay， 喜欢你。
着你慢慢入睡，在你的身边打呼，请双手打个招呼 ，Hello， 人在你身边打呼，是我最大的幸福。现场有好多朋友们，好多女士朋友们，都穿得非常的漂亮。所有朋友们在这个旋律里面，在这个节拍里面，跟我一起跳舞好不好 ？A one, a two, 全部站起来 ！Come on， 打个鼓，打个鼓，打个鼓，打招呼，打招呼，请双手打招呼，打招呼，打招呼 ，Hello， 请双手打个招呼 ，Hello， 人在你身边打呼，打呼，是我最大的幸福。谢谢所有朋友们，感谢你们，谢谢。感谢，不可以坐下。你们结束坐下来干嘛？我穿着睡衣来，不代表说唱一个歌就要回去睡觉。我穿着睡衣来，是我要带着这个最开心、最快乐的回忆回到我的房间里。啊？什么？你说几号房？你说什么？我是听错了吗？没有吧？好，这些不是重点，重点是你们现在开不开心？你们现在快不快乐？想不想崇拜快乐？要不要快乐崇拜？哎呦，准备好疯狂了没有？一起唱！哎哎哎哎哎！到底属于哪个年代？请你把名字还是外生代？翻开历史课本，当然给自己找也找不到。背一个那个好放松，让我来说，什么年代就是什么样的风。我拿着我的麦克风，唱首 old school show， 要 rock and roll。这个年代风不会嗨 ，Let's go， 别从来不跟谁告白。只有放不放，现在酷男男女女，常常我们穿着喇叭裤样。左摇摆，上台一直升空后，你们就是可能无法感受。所有朋友们，手牵我们，全唱，齐唱。要穿什么呢？辛苦的请上一秀出你的身材，有人不知惊讶，千万不要惊讶，现在正在发芽，别把它假牙。Rock and pop and we dance, ain't no stopping， 跟我一起唱，快乐崇拜，快乐不害，虽然困难像个病毒，病毒会传染。91年，我们正在前几年，把你电子音乐播完整夜 ，Hip Hop all night, that's right， 每个人嘴里喊着 West Side， 不管你是不是真的 Party 天才，尖叫声。现场的朋友们，给我们今天最大的尖叫声！